大家好，我是学妹。进藏之难，难于上青天。今天进入西藏都不是件易事，既要克服交通的不便，也要注意高反发生，何况是古人呢？今天圈个重点，在交通并不完善的清朝，清人是怎么去西藏的呢？请点点下方小标识给我加加油，咱们马上揭晓。总的来说，清人入藏的主要道路有南线和北线这两个选择。首先咱们来说一说南线，这里面呀还有一个非常有趣的故事。在康熙59年，云贵总督蒋辰熙因运粮有误，被责令入藏效力，戴罪立功。当时有一位年轻人为报答蒋辰熙的知遇之恩，自愿陪他入藏，以一年为期。这位年轻人叫杜昌丁，而杜昌丁返回家乡，就将这一年的所见所闻写成一本《藏行记程》。这本书可以说是今天咱们研究滇藏交通最为珍贵的史料之一了。当时蒋辰熙和杜昌丁两人由滇入藏，从昆明出发，向西到香格里拉，转向德钦，随后进入西藏左贡，沿着巴素一路向洛努进发。等到了洛努，此时已耗时一年，所以杜昌丁类别蒋辰熙后，沿着原路返回昆明。他们俩所走的这条线就是进藏的南线滇藏路，穿越横断山区，一路上山高谷深，还需要翻过金沙江、澜沧江、怒江等大小河流，并且经受绵延百里的白马、梅里两座雪山的考验。南线的出发点除了刚才咱们提到的由滇入藏，在清朝也有一些人会从蜀入藏。当然大清人想要入藏，除了南线还有一条北线，就是从西宁出发，经过日月山、木鲁乌苏河、唐古拉山口，再到藏北纳曲等地，最后进到拉萨，总路程3700里。清人对西藏地理上的了解开始于康熙年间，康熙自认为当时是盛世人间，要勘测绘制每一片土地，所谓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因此呢就开展了对全国轰轰烈烈的地理测绘。在这一场运动中，西藏由于地理位置的特殊性，资料非常稀缺，仅有的几份地图也只是曾经军队所用的简陋图纸。于是康熙在1715年派人前往西藏地区绘制地形，这就有了康熙皇刊全览图，这也是我们第一次认识并且命名世界的最高峰珠穆朗玛峰的时候，比外国人的测量早了135年。在清人心里，虽然西藏地处边陲，气候严寒，甚至语言不通，还略带一些神秘的色彩，但他们永远乐意用一颗炽热的心去认识这片神秘的土地。如果是你进藏，你是选择走南线还是北线呢？可以在下方留言说说您的看法。今天就聊到这，点个赞呗。